每一天，无输家己做伙祈祷。今仔日是9月13，马太福音5章44节安尼讲：若是我甲恁讲，对着恁的，就听因；困着恁的，就替因祈祷。三角来祈祷，爱阮听对着阮，搁替困着阮的祈祷的天父，阮感谢你，主啊！阮要为着你的保守甲看顾，向你献上懊恼甲感谢。主啊！当阮行伫关山低谷的时，你的手拢无离开阮；当阮软弱跌倒的时，你用恩典扶持阮；当阮受攻击也是孤单的时，你正做阮的盾牌甲避难所。主啊，阮要感谢你无煞。主啊，你是伫家顶，为着顶你的人祈祷讲：爸啊，赦免因。你会听超越人的受分，你会赦免拍败罪的关系。主啊，求你互阮合适了赦，为伤害阮的人祝福，互阮的心无受苦毒捆绑，因为你爱阮，听阮的对着，为困着阮的祈祷。祈祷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。阿们。耶稣听你，赐你平安。